提前了，都那么惊讶吗？不就3分钟？所以你们上课、上班都卡点上班吗？或是迟到吗？绝对不提前。就4点啊！我搞错时间，我这边时差是4点。那我先下播好不好？我先下播，4点过来。啊，那我下播，下播，一定要卡4点，一定要强迫症是不是？你们说，一定要4点，关了啊，关了啊！你们不是说一定要4点吗？你们都是 J 嘛，MBTI？但我真的，哎，我看错时间，我刚刚做完运动回来，今天是休息，今天没有行程。那今天星期三的话，我可能，配合不了所有人，因为有可能今天很多人在上班或者上课。但是，我想，我也不知道，我就想现在播完之后，我应该会，自己做点事情。你们上课跟上班还是不要看吧。上课摸鱼，上班摸鱼的话，以我现在的人气，我跟你说，肯定很多人看我直播。所以，如果你们看我直播的话，是不是上班人的话就会停止他们手上的工作，或上课的话停止他们现在上课的那个集中力的话，那是不是这个社会要退步一点呢？那是不是因为我的话你就少学点东西？因为我的话，就某一个公司上班的人的话，就少做一点业绩，那整个世界就好像因为我就会不会影响了一点呢？开个玩笑。倒不用担心，是不是？每天一杯咖啡哦。现在没有工作也喝。哎呀，倒在键盘上。哎呀，不是要打广告啊，刚好露出而已。会，现在有几个人在看？20万观看。不是没有洗头，洗头了，但是你们在家每天头发都很好看吗？
你们每个人都是电视剧里面的男主女主，头发永远都是好看的，也不用上厕所。刚说每天一杯咖啡，这咖啡呢还是不加冰的，生的黑咖啡。因为我是冰的话，我会喝得很慢，我喝冰东西喝得太慢，就是达不到咖啡能给我带来效果，所以我只能喝热的，就喝快一点。但也没有感觉咖啡，是因为我喝。算了，没事，就是现在很依赖他。你们知道我最近做了一个对食物过敏的测试，就验血。因为我经纪人最近做了，然后我就很好奇。我也做，因为我从来没有感觉到我这儿有什么过敏的东西。然后呢，我测了之后呢，发现一个非常可怕的现实。我严重，是非常严重的对，哎，说你们都不相信，我也不相信，是非常严重的对蛋白蛋清还有 cheese。就是各种乳制品，还有牛奶，对，牛奶就乳制品，严重过敏，是它是有绿橙红三颜色，那几来是红色的，是满的，所以没有少吃，但是他是说我再年纪再大一点的话，这种就会慢慢的过来，它是慢性发炎，不，慢性过敏。而不是那种对什么花生啊什么狗毛那些就会有立即反应，我是慢性过敏，应该是这样说。所以我现在这个年纪还不会有各种有什么反应，但是会慢慢会有。哇，我真的服了，那都是我最爱吃的东西。所以但因为今年开始我不是管理身材了嘛，所以我牛奶也比较少喝。虽然我非常喜欢牛奶，但牛奶的话是它脂肪含量很高，还有其实我们现在能买到的牛奶呢都是糖分都很高，里面他们加了很多糖还有脂肪特别高，所以我就现在比较少喝，但是有时候忍不住会加牛奶加麦片也很喜欢吃，但是我教练死都跟我说不要吃，哎，我不知道，所以现在是这样的一个情况。鸡蛋，哇，对鸡蛋过敏，好险，肉类没有，就鸡蛋、乳制品、cheese， 哇，我超爱芝士的。现在多吃点。以后可能就要少吃了，还说你到如果你有反应的话，你至少要戒掉半年或一年以上，不然会影响健康。还说过敏的话，不一定就是痒啊，还有打喷嚏、鼻炎那些症状，有时候你拉肚子跟长痘也是因为过敏反应。然后还有，我不知道我没有说过，去年我不是有一段时间我暴瘦嘛，我有说过吗？你们，我说过关于我暴瘦的东西吗？说过，我有说原因吗？原因
虽然现在已经好了，原因是我那个甲状腺有问题，对，甲状腺有问题，所以我怎么吃都吃不胖。那时候，卡路里消耗太快，所以那时候怎么吃吃不胖，所以暴瘦。加上我们工作强度比较高，但我到现在为止，我坚持吃要吃一年半，每天吃一小颗东西。一小颗是调节我的分泌物哦，所以现在已经完全好。你看我今年我就很健康，是不是？然后那时候我以为我自己消化不好，肠胃有问题，我去体检，我去做肠胃做肠镜检查。最尴尬的是，我记得那时候做检查还有抽血的几个护士都是认识我的，还找我签名。就是他们找我签名，还是主要是在我打麻醉之前，签完之后我就好尴尬。我会有时候忍不住想象他们看我睡着，还要我往我嘴里面塞东西的样子。这是个很尴尬的天嘛。但也能理解了，对。这种情况其实也有很多，像之前疫情的时候，有时候突然叫我们那个检查嘛，什么啊，叫什么，忘记那个词叫什么，有时候叫我们去检查就捅鼻子嘛，就有时候捅鼻子那个也是有可能有时候会认识我们，所以有那时候戴口罩，然后把口罩摘下来之后要抬起头嘛，所以那时候的表情应该是非常的不好。然后捅完鼻子的时候他跟我说我是你粉丝，真的好喜欢你，我就谢谢，我刚才一定很丑啊。我们都是人，我们不能什么时候都能管理好自己的形象。但现在身体已经没有问题了，我现在已经停药了，现在是停药停一段时间。因为这个东西要吃很久，因为是长期要去稳定那个身体那个数值嘛。这东西有时候是很看你天生的东西了，也不是因为我不注意什么染上这样的东西。所以以我经验，现在经验的话，如果你感觉到你自己体力经常不支，然后又突然间暴瘦，怎么吃都吃不饱，消化又快，手又抖之类的话，那就是应该甲状腺有问题。体检，对，各位有空就体检，别嫌麻烦，也别嫌没有必要，体检一下要知道很多问题。Bella 他上学了，因为后天我就要去泰国了。眼角怎么？
啊哈，眼角这个是防晒霜的那个残留物。残留物，对不起。好，你们笑吧，笑笑笑笑，又要笑一阵子喽，又有物料喽，又有素材喽，小俊又嘴瓢喽。千万别让我抓到你没有问题。我跟你说，你们来我签售会，你们见到我的时候，为什么我要天天喜欢怼你们，这就是报仇。跟你说，你们一天到晚我无法控制啊，你们在网上天天笑我这笑我那，那你让我逮到机会了，你见面跟我来了啊，你过来跟我说个土味情话，不好笑我就跟你说不好笑，不给你面子的啊。我说你告，我说你告，我说你们有什么好笑我直接跟你说出来，跟你说你们来啊，来我签售试看，来见我看看嘛，报仇啊。我跟你说，你们过来跟我说土味情话，你最好准备好一点。跟你说，不好的话往死里怼你们，跟你说，就像你们在网上笑我一样。今天我这边已经挺冷了，开抖音名字叫什么？名字就叫小俊呗。搞一些古怪的名字，别人找不到，就叫小俊。第一个视频我昨天已经拍好了，第一个视频我觉得非常能代表我这之后整一个这个 concept， 非常能代表我。放心，怎么土也没有你们土，你们最土。你看我什么时候说过土味情话？今年真的跳了好多好多舞。然后我最近才发现，我跳舞从来不会看我自己跳舞，我从来不会看我自己跳舞。我有一次突然想起来，我从来不看自己跳舞的事情之后，我试一下看我自己跳舞，我就好尴尬，不习惯。我跳舞的话，不知道，那就是一个个人习惯问题。我喜欢看自己队友跳舞，第一动作好对，第二，动作忘了也看别人提醒一下自己。然后其实我是，你不要想的很奇怪，其实我是大部分都是盯着 Ten 跳舞，就是已经成为一个习惯了。因为学习可以学习很多，第二之前是因为学习想学习他的这个习惯，之后就习惯了一直看着他跳舞。所以我发现其实我跟 Ten 用他跳舞
其实同步性还挺高，因为其实我就看他跳舞，然后他也是抓我们细节跳舞细节特别多人，所以要不就直接看他就更加方便一点。不是看看着天跳舞，不是这种，就是这种，嗯，不是这种，是很认真的啊，哦，看他怎么跳怎么跳，而不是这种，哦，天 ，no， 是 ，OK， 这里 ，OK， 这个线条 ，OK， 是这样子，你知道吗？是两差别很大的。最近我已经跟 Thks 说评语了，慢慢也，对，今天开始跟他说评语了。从上次鬼屋，从上次鬼屋那个物料之后，哇！昨天我真的哦，真的累到。昨天的 show 我是早上去录制，6点钟起来之后，昨天我大概进行了6个。challenge 的不是拍摄，就进行了6个 challenge 的一系列的行动。在我台本里面，我要跳2个其他队的舞蹈，然后那个 VCR 跟 Kiss of Life 拍的那个物料，跟他们跳一个他们的好像是收录曲吧，然后。还有2个不能说，还有一个是，也是后面会出来，6个，然后拍完就12点之后，我们就去拍了，这能说吗？这可以说吧，也不是没有出来过的东西，拍。能说吗？让我想一下能不能说。能说吗？还是不说。就是拍一个，很多很多内容的东西，就这样吧。所以，啊，昨天整个人能量没掉，好累。Frequency. 好累，这次舞蹈也很累，真的很累。我们拍完 AV 之后，第二天统一的，每个人腰酸背痛，跳的真的是，第二天就这样子。我们以为 Gimme Day 已经够难了，但其实 Gimme Day 不是难了。Gimme Day 是我们第一次跳这种稍微有点 hip hop， 很多 bounce 的 groove 的舞蹈。这次的话难，也是我们没有尝试过的风格。这次是真的难，这次累。
NCT 的唇膏好用吗？好用啊，嗯，就很正常的唇膏，没有味道，嗯，我特别小心翼翼的用它，因为我觉得我怕它会用完，因为我觉得好可爱，小东西，真的可爱。这样说真的很像中药一样，跟中药真的味道差不多。也希望你们永远都不需要喝得上咖啡，除了你们喜欢。很多人叫我查护手霜啊，其实我有查护手霜的习惯，但是你们，哎呀，就对于我这种天天用手的人呢、啊，手很难能保持的好看。就像健身的话，这边都是茧，没有办法。戴手套也没有办法，戴手套一样会痛的。对，然后手的话，你们要知道。滤镜稍微有一点点不一样的话，手也会感觉不一样。如果你们看到的照片是用一些很真实的照片、真实的相机拍出来的话，它不是你们看的那种感觉。你看现在用现在这个滤镜的话，其实它是正常的。但如果用一些比较真实，然后瑞典比较高的话。它看起来就是很感觉很没有保养的感觉一样的，没有办法，那不是我手没有保养好，第一我手也很难保养的特别好，没有办法。锐化，对 ，sorry， 锐化比较高的话，它就会看起来很粗糙嘛，没有办法。我这个人，我爱做家务，我爱拖地，我爱洗碗什么那些，所以没有办法。军火展示，什么鬼？你看，手就这样子，这个地方被东西压到了，现在血还没有散掉。被压到这只手指，我之前小时候狗咬过我这只手指，所以我去医院的时候，我要伸这个手指给他看，伸这个手指帮我治疗，真的就是中指，没有办法。等一下下直播之后呢，我给你展示一下我要吃什么东西。不是广告，转过来一下。我要吃我最爱的螺肉，就是螺肉。这样拿就可以了。螺肉，这螺肉呢，我要怎么样？我要用油炒，放孜然，放酱油，胡椒粉，超好吃。螺肉脂肪又低，蛋白质又高，我就喜欢海鲜那种口感，超
超喜欢孜然的，没有东西加孜然不好吃。不要送礼物哦，谢谢。没关系。哎，我想推荐你们一个游戏，很多人都很适合，叫做潜水员戴夫，你不知道有没有听过？这游戏我看我玩了多久啊？这游戏时长不长，我玩了，哇，我玩了90个小时，哇，对，我玩了90个小时。这游戏呢，很多平台都有，像你们很多人应该有 Switch 吧 ，Switch 也有，电脑也有 ，PlayStation 有没有？不知道，电脑也对。这游戏呢非常治愈，钓鱼，然后做寿司店。我也没想到我会那么喜欢像素游戏，其实我是经常玩那种高画质的游戏，但是像素游戏没想到我那么喜欢。最近好像也更新了，又有新任务，我可能等下又要打。叫潜水员戴夫，这个听说是真的，我潜水员戴夫这个人的，他也是一个非常伟大的一个人，他也有一段故事。最近有个很流行的一个视频，就说，星期六晚上或星期天晚上，下午6点、7点、9点吧，晚上9点，星期六，洗完澡，工作全部做完，有坐在电脑前面，倒一杯自己喜欢的饮料，然后开着。潜水员戴夫，谁懂那时候的那个瞬间的含金量，很治愈，很舒服。玩恐怖游戏吗？玩了。嗯，我玩游戏可多了，各种各样。游戏直播可以啊，以后呗。但我打游戏不是很厉害那种，是那种就喜欢。嗯，你说很厉害的话，厉害的人大把。或许我以后可以自己做个游戏。也是个小梦想。我想做什么样的游戏呢？不知道啊。嗯，我想做一个，还都没有想过，可以想一想。
还有什么想说的呢？你们最近要我们删你是什么意思呢？不懂。人生不够清醒，让我删你，把让你清醒点，是不是？让你清醒的话，删你就也不用删你，奇奇怪怪的东西。但这个世界，你慢慢就会发现，不清醒人太多了。哎，其实很多说法，人有人说是人不一定要清醒，但是，哦，我跟你们说过很多次，你们想做什么都可以，人生的路你们自己选。但这是另外一方面，在另外一方面呢，你不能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懂什么意思吗？你可以想做什么都可以，这是你自己的人生，想做什么可以，你自己努力去做就好。但同时又不能想做什么都就做什么。对于梦想的话，你可以想做什么都可以，但除梦想之外的东西，你不能想干嘛就干嘛。到底为什么要我删你？好笑吗？这都能成为一个梗啊。一群小朋友，真可爱。OK， 有人说我瘦，再说一遍。好咯，我那么瘦的话，那我下不吃东西去了啊。
越擦越火。好的。亲一下再走 ，OK。那我亲一下要走了。嗯。我想打游戏了。难得一天休息。亲的也不能走吗？推荐晚饭啊，推荐啊，推荐我每次回去都会吃黄金糕，听过吗？广式的黄金糕，你们吃过吗？超爱吃的，像年糕一样的口感，你去点吃一下吧，黄金糕，超爱吃。好了，我有点饿了，我先去吃东西，下次再见。